风平浪静啊，今天很适合钓手竿哦，钓一下手竿吧。隔壁还有一个，OK 了，我来了不？钓鱼翁啊，好久没跟他钓过鱼了，跟他钓都是打龟的，不，今天是他打龟，我不会打龟。一切准备就绪啊，开始喂鱼。今天家庭地位降低了，没有凳子啊，就可以这样就蹲一下了。我的凳子被这个小女朋友抢去坐了，就可以蹲着了。将就将就，就是她把我凳子抢了，还有点腼腆啊，有点害羞，不敢出镜啊。钓鱼翁啊，准备在这里盖一个房子，长期在这里住，开启一个钓鱼乐场啊。我幸福连啥找人的、啊、等等这哎干杯马干你死我等最没办法吗马干你死你马回来个了吗我这样哪得行啊男人要为事要以事为重面嚟嘅事啦，事业嘅听，架车过得是过的，好啊。手竿不行了，走水太严重，又没有口。现在换爆炸饵料，守一下，钓一个大鲤鱼啊。干嘛耍？大龟呗。看一下，准备开工了。现在丢抛竿了，不用看了。来这里挖一下，把这些地方弄平，搭一个房子，准备开搞。钓鱼翁既然叫我拿我这把小锄头来挖，叫他拿一个大的来，不拿，拿这个挖个几年都挖不好哦，这么多泥。把这里全都弄平啊。今天的工程已经完成了啊，今天就先这样，带你们看一下。今天就这样了啊，这里已经弄平了，明天开始搭个棚，上面有树枝的。明天继续搞，今天先这样。有没有什么碗带牛奶啊、团购啊、辣椒啊？不好意思，那全部都慢，我个嘴歪，个那什么嘴歪。哎呀，搞得就是过去，咱们说的话，我讲他那是别的嘛。六万几干嘛？你问过我了，佢又买个辣椒。六万几，佢买我嘛买鸡的，十万几单根啊，阿子要买四根啊，你买买个嘢个头石，你就整啊的。十万几。还要人买呢，要佢买出来，你买个还要人买。六万几更搞得个买，又买田啦，唔识买，你后生得有田多了表。拿十万只两根拿丢去，对呀。收工了呗，没有口啊，被骗了。手竿没口，抛竿没口。等下就钓到你自己甩出去吧。回去了，几个小时了，一动不动啊。主要今天的任务是过来搭这个棚子，现在都基本，今天的任务已经弄完了，所以该撤退了。他都没帮了什么忙，全程是我搞的，手都起泡了，滚，手都起泡了。